谁是汤先生？嗯，你的外卖到了。哇哇哇，我的。您的外卖，一杯奶茶，一份猪脚饭。好了，谢谢。兄弟，我昨晚就见你睡在这里，怎么现在还睡这里啊？你该不会一整晚没回家吧？回家，这里就是我的家啊。嗯，华海房租那么贵，而住公园却免费，还带这么大的入户花园，我何乐而不为？那你也不用上班了吗？上班，躺平这么美好，我为什么要上班？当然是为了赚钱啊。赚钱？我为什么要赚钱？当然是为了享受生活啊。那我现在在干什么？也对，他现在不就是在享受生活吗？哎呦我的妈！可是你不上班靠什么养活自己呢？我搬一天砖能赚300，够我吃三天了。这年头上哪去找做一休三的工作啊？再加上我躺在这里，还时不时有帅哥美女给我扔钱呢。你说这日子是不是很悠哉？这么一说，好像是挺有道理的。那我都有9000万亿了，还在风吹雨打送外卖，到底是为了什么？要不我也学学他躺平。刘碧雪，嗯，我终于找到你了。你谁呀？快拿开你的脏手！臭乞丐，敢当着老子的面欺负我的女人，我看你是找死！刘碧雪，这才几个月你就不认识我了？啊，汤平，你怎么会跑到这里来？当然是来找你的了，宝贝，你认识他吗？那个人优秀了，总是会多几个穷追不舍的追求者了。放心，我来解决。汤平，我劝你还是死了这条心吧，我们是不可能的。对了，忘了介绍，这是我未婚夫郭泰明，他发誓互联网公司老总，上亿身家，我们下个月2号就要订婚了。没错，到时候你可以来白吃白喝一顿。这样的女人你还敢娶吗？嗯，他当初也说要嫁给我，结果骗了我50万彩礼就消失了。我找了他一个多月才找到这里来。刘碧雪，你还我50万。我去，原来是个骗婚的。我说汤平，那50万可是凭我本事骗来的。我不，凭我本事得来的，我凭什么还？你果然是人不要脸天下无敌啊。不过他这未婚夫都已经知道这女的是个骗子了，为什么一点都不生气？难道他也？系统，我要启用秘密识别技能，帮我扫描眼前这一男一女。正在扫描中，扫描完成。郭泰明，男，35岁，秃顶，无业，家境贫寒，经常带着假发伪装成富二代诈骗女性钱财。那这个女的呢？刘碧雪，女，42岁，无业，经常伪装成年轻女性，以结婚为名诈骗男性钱财。合着这俩人都是骗子，一个装富骗钱的男屌丝，一个装嫩骗婚的女人渣，这下骗子遇上骗子了，看来有好戏看了。美女，你旁边的这个人是个假富二代，他想骗你的钱。啊，这怎么可能？尼玛，说老子是假富二代，擦亮你的狗眼看清楚，这是什么？陆牛懒败的车钥匙。还有这是啥？世界名表姜斯丹顿。既然你知道，那你还瞎逼逼。提醒宿主，他的陆牛懒败是花1000一天租的，手上的姜斯丹顿手表是在旧货交易 APP 上花费500买的二手高仿品，鉴定完毕。你别以为我不知道你的陆牛是1000块租的，手上的姜斯丹顿是高仿的，高仿的也就算了，你丫的居然为了图便宜还买个二手高仿的，出来诈骗连装备都舍不得买新的，骗子的脸都被你丢光了。我去，他怎么会知道的这么清楚？外卖小哥，你说真的吗？可有证据？你要是不信，可以打开他手机里的二手交易 APP， 里面都有记录的。打开你的手机，我要看记录。我不。快拿来。我偏不。那你就是心里有鬼。你居然不相信我，我特么生气了。嗨，他头发也是假的，其实他就是个秃头。哪尼？我天，车是租的，表是仿的，连头发也是假的，老娘玩了一辈子鹰，最后竟然被鹰啄了眼睛。我天，这外卖小哥怎么啥都知道，这也太牛批了吧。 Oh my god， 太刺激了兄弟们，小板凳竖起来，瓜子饮料准备好，估计后面还有大瓜。你居然是个假货，还他妈连头发都没有，真是个大骗子。你也别光说他了，你明明已经42了，却谎称自己才30岁。什么？你居然42了？老子今年才35，你这老母牛居然吃我这小嫩草。你别听他胡说，人家今年才刚满30，怎么可能42？况且你看我这皮肤像42的吗？是不是42？你给他洗把脸不就知道了。我去，还真是个大妈。
别说42了，就这模样，就算说他62我都信啊。怪不得你每天非要等我睡着了才去洗脸，合着你是个40多岁的大妈，一把年纪的孩子就给我装嫩妹，真特么恶心，大骗子。你不也骗我了吗？前两天还说什么人你老爸生气了，把你的卡都冻结了，让我借你10000块先应急，感情你就是为了骗老娘的钱啊，快还钱。那你还问我要50万彩礼呢，还不知道你这招已经用过多少次了，骗了多少纯情少男，订过多少次婚了呢。我去，本以为是富二代带嫩妹过来炫富装批，没想到两个都是骗子，这俩骗子简直是天造地设的一对啊。就是啊，我说你们两个骗子，干脆将错就错在一起得了，就别出去霍霍其他人了。让我娶这个老女人，那我不是倒了8辈子血霉。说谁老女人呢，你这个秃顶。说谁秃顶呢，你这个大骗子。你才骗子，你全家都是骗子。你才骗子，你祖宗18代都是大骗子。兄弟，我终于知道你为什么要躺平了，遇到这样的极品女人，换我也会怀疑人生啊。